你想对我好的时候，恨不得把天上的星星摘下来送给我。你不想的时候，就可以说消失就消失，连个电话都没有。与其这样折磨我，不如从一开始就不要这样爱我。我现在不是回来了吗？ 这几天发生了什么事儿，我也不想过多的解释。别人说什么，你也不要去听。我只希望你记住，在我心里，你是最重要的。我知道他们都是怎么看我的。我也承认我确实当年很混蛋，我干过很多不负责任的事儿。我承认这是我的错，但这一切都不重要了。 因为我遇见你了，你跟其他那些女孩都不一样。你单纯、善良、天真、坚强，你让我特别想有保护你的冲动，你让我特别想去珍惜你。是你改变了我，我第一次向一个女孩敞开心扉。 我也是第一次想把一个女孩带进我的家门，刘文静，跟我回家吧。 我再也不会相信你的甜言蜜语，我更。